香港各界纪念大成至圣先师孔子诞辰2570周年是奠典礼，典礼开始。古初言，古三言，
只是这各司其事。酒已关酒味，
请起飞，
阴森，乐奏弦和之曲。
全体行三鞠躬礼。诸位请坐，谨遵乐奏弦和之曲。Yeah.
今出县里，行出分县里，月造宁河之曲。酒尊说
恭读祝文，全体肃立。读祝声，恭读祝文。祝文，时为己亥局月朔日，西元2019年9月29日，先师洪圣夫子降诞2570周年，后四日也，中华儿女及世界华人、华侨、国际友人齐聚湘江，敬节坛场，端肃身心，谨备玄酒十书，敬献八音之乐、六艺之舞，供奠于夫子神位之前。正献官，孔教学院常务副院长李文俊先生，恭率纠仪官李厚昌先生，分县官佛教代表开干法师，香港道教联合会副主席陈国超先生，裴济官孔教学院常务副院长吕天增先生，孔教学院副院长陈志良先生，香港道教联合会副主席侯永昌先生，香港道教联合会副主席罗清源先生，天主教香港教区宗教联络委员会主席周景勋神父，中国民族民间文化艺术交流协会副会长余昭科先生，英国代表杨卫华先生，台湾代表刘俊仪先生，台湾代表吕美玲女士，新加坡代表傅来成先生，日本代表孙凤云女士，太平绅士杨玉成先生，暨各界人士等，上达夫子暨父圣言子宗圣曾子庶圣子思子亚圣孟子，乃至历代先哲先贤曰：人心为微兮，一思难攻；道心为微兮，为一为精；本具明德兮，纯真纯粹，能为万象兮，
隐于无形。道不远人兮，为人自弃。圣皇一念兮，自分浊清。非道弘人兮，是人弘道。苟不至德兮，至道不宁。是吾孔子兮，万古长夜。后圣无则兮，前圣无名。思我先师兮，生于浊世。变古乱常兮，乐坏礼崩。圣人奋起兮，周游鸿化。力挽狂澜兮，搏虎屠龙。继往开来兮，奇功至巨。寒岩古今兮，山包海容。生民未有兮，先知先觉。立即垂范兮，至圣至诚。祖述尧舜兮，宪章文武。天地之大兮，日月之明。述而不作兮，信而好古。舍之则藏兮，用之则行。观乎天文兮，以察时变。观乎人文兮，天下化成。学而不厌兮，诲人不倦。万古木铎兮，玉振金身。至道依人兮，文行忠信。博闻约礼兮，修齐治平。有教无类兮，循循善诱。近月远来兮，桃李春风。今逢圣诞兮，壮诚社稷。敬臣祖窦兮，聊尽舆情。切望君子兮，重建礼乐。正阳显现兮，觉悟离争。树德物资兮，化若言草。也无遗贤兮，万邦咸宁。圣学永昌兮，崇禧累洽。居人犹异兮，共筑大同。宫前三献兮，起手再拜。夫为上香兮，全权福应。全体行三鞠躬礼。一鞠躬，一鞠躬。再鞠躬，再鞠躬。三鞠躬，三鞠躬。诸位请坐。
秦雅献礼，秦雅分献礼，月造安和之曲。一鞠躬。
心中献礼，心中奉献礼，越造金河之曲。音
请正先光行营福寿国礼义乡前，饮福酒，饮福酒。受福国，受福国，鞠躬，一鞠躬，再鞠躬，再鞠躬，三鞠请正先光复位。
颂声，乐奏弦和之曲。Oh,
诸位请坐。捧诸伯一两所，忘了月造贤和之群，Oh,
车班。
李成。